紧急和大家提个醒啊，今年的流感提前了。大家看新闻上说，全国现在已经进入了这个流感的流行季，12月中下旬和这个1月初可能会出现流感的高峰，比去年整整提前了1个月。而且目前啊，主流的这个毒株就是 H3N2， 它跟去年我们的 H1N1 可是不一样了，它属于多变性的一个病毒，传染性也会更强，传播速度也会更快。那么被感染的人呢，可能会比之前更多，所以一旦有了症状，记住千万别硬扛，不重视可能就会出现大问题。一些身体比较虚弱的同学，或者是年纪偏大的朋友，这个并发症啊还有严重的可能，甚至会危及生命。那我们先花个10秒钟来教你区分普通感冒还是 H3N2 流感。很多的普通感冒呢，无非呢有一些鼻塞、流鼻涕，一般的情况下我们多喝水，吃个药，睡一觉，好好休息，可能就好了。但是呢，这个 H3N2 啊，它是流感病毒导致的急性的呼吸传染病，一上来呢就会发高烧，浑身肌肉酸痛，有的头疼乏力，浑身没劲儿，还有的呢可能就是会咳嗽或者有胸闷气短，特别是在退烧以后，这个咳嗽有的人能持续好几个星期。但是也不要怕，记住黄金法则，发热后的48小时以内遵医嘱吃上抗病毒的药，效果是最好的。因为这个流感病毒它进入人体以后48个小时以内是它在复制的黄金期，这个时间内用上药能够精准的拦截病毒扩散。如果超过了48小时了，病毒已经大量繁殖了，那这个药效就打折扣了。所以呢，一旦有症状别拖，一定在医生的指导下吃一些抗病毒的药，能够快速的缩短这个生病的时间，降低重症的概率。最后咱强调一遍，万一感染上而且发高烧了，一定要记得控制发烧的温度，吃上退烧的药以后多喝点热水。如果这个手脚还是冰凉的，就证明这个温度还在上升期。我们家孩子前几天就是下午放学回到家说不舒服，到了凌晨就高烧到了39度，我赶快给他吃上了退烧药，吃药有30分钟了，我一摸他的手脚还是凉的，没有什么退烧的反应，我就尽快拿了一包泡脚包给他煮开了去泡脚，泡了大概有10来分钟，孩子的汗就出来了，这呢我的心就放下来了，我知道这个烧肯定马上就退了。天一亮我就尽快带他去验血，结果然是甲流，就尽快的吃上了抗病毒的药品，吃上药还是连续烧了2天。我再次强调，这一次的 H3N2 是不能扛，每次发烧一定要吃上退烧药，如果呢不用这个泡脚包泡脚，这个烧都很难下去，那你就想吧。而且一烧就39度，甚至有的人能烧到39度以上。我把我自己家常用的这款24味泡脚包放到下面的橱窗，冬季家庭里都可以备上一些，晚上泡一泡，暖上一夜，关键时刻还能派上用场。另外用上暖宝宝或者热水袋热敷尾椎骨，也是出汗降温的很好方法。流感不可怕，乱扛才可怕。这个知识呢，咱们大人小孩看到了都能用得上。点亮小红心，把这个视频分享给身边的人，让更多的人受益吧。不管你的脾胃差到一个什么程度，1个月的时间就能够焕发青春。你有没有想过脾胃为什么如此的差呢？以前咱好的时候吃点凉馒头硬冰棒都能消化，为什么现在就这么虚弱了呢？这个要从整体来看待这个问题了。心情对一个人的身体影响是巨大的，当你的心情受到打击，或者长时间的紧张焦虑，整个人都是紧绷绷的，长期处于一个紧张的状态的话，身体内部的各个器官都会绷得很紧，自然就不能够很好的做工了。这个呢就像睡觉一样，当你在一个紧张不安的状态下是无法入睡的，只有放松了才能够真正的进入梦乡，身体也是一样的道理。单纯的咱们从心情来入手的话是很难放松的。这就像你告诉一个抑郁症的人说别去乱想，他是做不到的。
只要身体和心灵同时锻炼，才会有事半功倍的收获。我这几年呢，带了太多脾胃不好的同学了。接下来我来分享我89岁的老师教我的一套强健脾胃的功法，真心希望全天下的人都可以借此健康长寿。也希望更多的有缘的、有福气的人可以看到，将我们老祖宗留下来的好东西传承下去。这个功法分为2步，第一步是解开肚子上的老筋，也就是我们中焦的一些淤堵点，不把淤堵点打开，这个脾胃好不了。来，我们先来找到这个位置肚脐眼儿，肚脐眼向下，大概离肚脐呢有3根手指的这样一个位置。好，把我们的手这样放在这里，往里去，做成一种往上勾的感觉。你看，用力点就在这个点，往上勾，拨揉，然后也可以左右弹拨，左右上下，弹拨大概50次。弹拨完之后，我们顺时针去转动36圈，再逆时针转动36圈。在做的时候，大家稍微用点力你看，我们要这样稍微摁进去一点的有的同学呢会有明显的感觉，有一些疼痛的感觉，或者呢觉得这里有一些颗粒感，也有可能你会觉得这个肚子这里很硬，这是不通的一些表现。我们要坚持把它疏通了。健康的肚子叫做软如绵，肚子软如绵，健康常相伴。老师，我现在有点硬，有点不通，没关系，从现在就开始做，按照我说的方法来开始做。那我们揉完了肚脐眼下面，找到肚脐眼向上4根手指宽，这个位置找到，这里也是一个大点，把手呢摁进去之后，上下拨揉，左右拨揉50下，然后开始顺时针转36圈，逆时针转36圈。这2个点你不要小瞧，很多同学在练的时候就觉得有一种开始咕噜咕噜动的感觉，有的同学会有那种气儿开始乱窜的感觉，可能会打嗝，可能会排气，这都是非常正常非常好的。刚开始疏通的时候都是这样，身体呢把浊气往外排，有同学呢从下面排出去了，有同学要打嗝出来，从上面出来了，总之呢出来了就是好事儿，身体会感觉到很舒服。好，第一步我们把这2个淤堵点给疏通了。第2步我们要给身体注入一些能量，这一步很重要，大家记下来记性不好的同学呢可以先点赞收藏，以免以后找不到了。怎么给身体加能量呢？很简单，咱们取1颗桂圆、花椒、艾绒这个分量呢，这个艾绒的分量大概是花椒的1半左右就可以了。把这3样材料放在一起捣碎，捣碎之后给它拌在一起，放点蜂蜜或者香油，尽量让它混匀。睡觉之前放在肚脐眼里面，用胶布贴上，第2天早上起来取出来就可以了。这个呢叫做肚脐贴，又是我们的3阳丸。那这一款是我们自己采用优质的材料做成的。它打开之后分2个，一个是瓶子里面有1颗1颗的小丸子，还有这种专用的小贴布。我们把它打开一闻，味道非常浓郁，非常好闻。想要的朋友可以点击视频下方直接去获取，进去呢就可以找到我们这个丸子了。里面的花椒可以祛湿散寒，能够帮助启动脾胃的功能。那艾草呢，是我们通过艾叶揉提炼出来的艾绒，也有地之阳之美称，是纯阳之物，是咱老百姓平时用就舍得用得起的东西。那肚脐贴的使用方法也很简单，睡觉的时候我们打开1颗放在肚脐儿，然后用上专用的小贴布给它贴上就可以了。第2天早上起来摘掉大家别小瞧了我们的肚脐。当我们还是一个胎宝宝的时候，就是靠着肚脐来获得营养的。我们的肚脐贴呢，采用优质的材料制作，很多人坚持了一段时间，像我们吃饭不香的，睡得不踏实的，便便粘马桶的，有牙齿印儿的，贴了都非常不错。脾胃的调理需要时间，下定决心把脾胃调好的朋友，坚持去贴上2到3个月，这个好方法赶紧用起来吧。大家好，
今天这个视频啊，可能您现在用不到，但是将来一定能用得到。我们来分享一个过了60岁以后，如何通过手上的锻炼来提升气血、强健心脑。这个方法呀，是我87岁的气功老师分享的一个好方法，我就跟着做了一遍，感觉这个胳膊腿儿啊，气血充盈，充满了力气，真的是做一次就有一次的效果。今天呢，我把这个干货分享出来给大家。干货就是既简单，效果又好，大家可以先点赞收藏。接下来啊，看我怎么做。我们这个手呢，来握拳头，但是握拳头啊，有一个细节，让大拇指啊在外面，然后把我们这个食指和中指，看啊，这样尽量的去给它伸直，2根指头收回来，握紧。哎，这个动作一定要慢，不能这样啊，它就没有什么感觉了，没有啥效果了。一定要慢，不能啊这样，看啊，这样效果就大大的减弱了。我们把它这样伸直，然后再来握紧，哇，20下，20下做完之后，你就会觉得这个胳膊呀，从这个肘关节，哎，一整条胳膊都充满了力量，感觉气血充盈，非常非常有劲儿。看，我们做完20下以后，大家看啊，我们的手指头换了，无名指和小手指这样伸出来，要尽可能的呢给它伸得足够的直，哎，然后其他的手指呢是弯曲的，然后再握紧，再握紧，再伸展，弯曲，握拳，就是这样，我们一样的这样去伸展20次，会感觉到整个这个腿儿啊，从膝盖到脚掌全都热热乎乎的，充满了力量。如果你也有这样的感觉，可以在评论区打出气血循环打开了。那我们想练另外一边怎么办呢？就是很一样的啊，我们再这样换手，2只手都去给它做完，一共呢就是80下。我们的胳膊腿啊，就像是走了2000米一样，这样既促进了末梢的血液的循环，也强健了我们的心脑。最后呢，家里如果有条件的朋友，可以准备一对。还有啊，家里如果有条件的朋友，可以准备这样一对牙摆的手球，每天把它握到手里面，这样去转。对于促进我们上肢的一个肌肉运动，防止和矫正咱们老年人的一些退行性的病变，比如说上肢的一些麻木无力啊，包括一些颤抖、震颤、握力的减退，这些情况都可以得到一个改善。咱们呀，随时随刻去锻炼到我们手指的力量，从而达到一个强健心脑的效果。而且你看，《本草纲目》中啊就有记载，牙摆本身具有清热解毒、培养人体正气的效果。同时大家可以看到，牙摆的这个表面呢都是这样凸起的，它能够很好的刺激到我们手上的一些穴位点。所以说，家里条件允许的同学都去给自己备上一对儿，没事儿咱们走路的时候就这样转一转，老少都能用。最后，欢迎大家在评论区一起讨论一下你练习的感受。我是坤坤，关注健康，更会宠粉。明天见。2个动作锻炼到我们的前列腺，中老年朋友一定要做，做得越早，受益越早。大家好，我是坤坤。今天这个视频，男性朋友一定要看完，你会受益终身。前列腺不仅是关乎着男性的一个健康问题，它也关乎着男性的生育问题。很多朋友呀，到了30来岁就遇到了这方面的困扰，所以说锻炼前列腺一定要趁早。今天咱们分享这2个前列腺可以有着直接刺激的锻炼方法，很多朋友都在练习这个方法。很多呢前列腺不好的人呢，通过坚持得到了改善。那前列腺没有问题的朋友，越练越年轻。动作不难，大家可以跟着一起来练一练，也可以把这条视频先收藏起来，方便我们后期随时拿出来反复观看。这个拍打出门可以直接刺激到我们的前列腺和膀胱，能够很有效的改善这个局部的血液循环，来缓解局部的一些肿胀和疼痛。女性朋友也可以经常拍打，对于妇科问题也有很大的帮助。那出门呢，它在咱们的足太阴脾经上，它就位于腹股沟。这个手法非常重要，我们选择4指微弯曲，就用我们的小鱼际这一侧，也就是咱们手臂这一侧去敲打腹股沟。咱们这个2只手可以同时去敲。那去敲的时候，我们要看一下
双脚呢自然站立，微屈一点膝，让骨盆呢要稍微向后倾一点，这样我们的小腹是向上提的。看侧面，骨盆稍微向后倾，小腹的位置向上提，而且这样的一个站姿能够很好的去暴露到我们的腹股沟啊，不容易误伤。双手呢微握拳，咱们从上向下这样去敲打。除了敲打到我们的冲门，那这个方式呢，对于我们这整条经络啊，上下左右，都有一个很好的刺激。咱们敲打的时候是一种什么感觉呢？它就感觉啊，有点酸酸的、胀胀的，有的朋友呀会觉得有些疼。往往呢，你坚持敲上几天之后，就有可能呀会排出一些污浊，像在小便的时候排出来的呢，就有一些污浊。这个呀都是很正常、很正确的反应，大家不用担心。我们敲打冲门穴3分钟左右，这个动作呀非常适合前列腺不好呀、肾气不足呀这些有生殖系统的问题。另外，凯格尔运动也是国际公认的能够提高幸福生活的方式。每天坚持5分钟，拥有一个年轻的身体，提高时间和耐力。在开始之前呢，我们需要有这样一个凯格尔训练器作为辅助，我把它圈出来放在橱窗下面了，需要的朋友到下面的弹窗去获取。动作1，平躺内收。平躺的时候呢，我们要屈膝，腰部呢贴合于地垫或者是床面，床呢不要特别软的床，双腿内收向内夹紧的时候吐气，放松回收的时候呢吸气。每天4组，每组20个。动作2，臀桥内收。咱们在臀桥的动作基础上收紧臀部，打开合上，保持稳定。每天4组，每组20次。动作3，咱们侧躺背式内收，双腿弯曲，脚后跟贴紧，像贝壳一样打开合上。每天4组，每组20次。坚持1个月，你会感谢自己。年龄越大，越做越年轻。后面我还会分享道一的前列腺锻炼法，大家一定要为这个视频点赞关注哟，收藏一下，在我分享后，系统才会在第一时间找到你，通知到你。好了，希望大家都能够学会，分享给你爱的人。我是坤坤，明天见。阳气不足，湿气生，打开肚子上的阳气口，每天3分钟啊。大家好，我是坤坤。无阳无以化湿，有一个位置是人体阳气的根本所在，我们把它称为阳气口，就是我们俗称的这个位置，肚脐眼儿。肚脐眼儿呢又叫神阙，这个部位可是与我们五脏六腑紧密相连的，来激发体内的元气和阳气的关键所在。古代养生啊，大家都非常注重肚脐的保养，通过按揉神阙来达到一个养生保健的效果。那应该如何按摩这个肚脐眼呢？其实方法很简单，咱们可以将双手这样互相搓热1分钟，然后呢，将搓热的这个手掌心啊，这样轻轻的搭在肚脐上。记住，不需要揉动，只需要根据自己个人的感受向下来调整这个按压的力度，以舒适为宜。随着我们一吸一呼，把所有的注意力呢都放在肚脐眼儿。做着做着，你会感觉有股热流从肚脐开始慢慢的向肚子周围扩散。如果你是一边玩手机一边来做，是没有感觉的。不信的话，大家把这个动作学会了，把手机放在一边，然后注意力集中放在这里来尝试一下，肚脐眼周围会慢慢的暖起来，这就是阳气之门被逐渐打开的感觉。当然了，仅仅打开了阳气之门还不够，我们还需要往这扇门里注入能量。那这里呢，咱们就可以去借用南怀瑾大师及其弟子们都在用的一个方法，南怀瑾肚脐贴。当阳气之门开启之后，贴上一粒南怀瑾艾脐贴，就能在睡梦中持续为身体注入阳气。制作方法也非常简单，咱们取桂圆肉1颗，花椒6到7粒，艾绒1小撮，然后放在一个小罐子之内，给它捣碎，加入适量的蜂蜜，搓成一个小丸子。这个小丸子的能量可大了。大家看，艾绒呢是至阳之草，而花椒它的走窜能力比较强，桂圆肉对于我们脾胃状态的提升是非常好呀。睡觉之前将这个小丸子用医用胶带贴，咱们把它贴在这个肚脐眼里面。睡觉的时候
这个小丸子的3味药材的真火就会通过肚脐来温暖我们的中焦，帮助我们生发阳气。为了让大家更加方便的去使用，给大家推荐一个我一直在用的一个成品肚脐贴，就是这一款了。我把它放到视频下面的橱窗了，有需要的朋友可以直接去橱窗内去获取这个简简单单的肚脐贴，这个小丸子，而且它还配备了专用的小贴布，用起来非常简单，让脾胃变得更加的强壮。咱们为什么说这个肚脐贴好呢？这里面的选材是严格按照南师肚脐贴的比例配比手工制作的，用料越真，它的效果就会越好。咱们从这里面随便拿出来一颗小丸子，用上专门附送的这个小贴布，把它放在肚脐眼儿，早上起来的时候给它摘掉就可以了。有条件的朋友建议连同咱们2个脚底的涌泉一起给它贴上。涌泉呢是肾经上的源泉，贴涌泉是为了助生肾阳之气。这款肚脐贴我自己在家用已经2年多了，脾胃状态不好的时候我都会拿出来连续贴上几贴。我把它呢也分享给了身边的亲戚朋友，还有很多粉丝朋友们都在用，都竖大拇指。现在我把它分享给视频前的大家，大家如果怕麻烦，可以直接选择这个成品的肚脐贴，我把它放到视频的下方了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情况去选择。最后大家记得关注我，做一个健康的先知者。我是坤坤，明天见。人身上有3大开关是自带的祛湿口，每天5分钟排出顽固老寒湿。大家好，我是坤坤。湿气重的人你看到这个视频就赶紧把它收藏好。今天我教你打开身上3个湿气的口子，你按照我教你的去做，按照顺序来做，坚持上1到2个月，你会发现身体内的湿气开始慢慢的往外排，浑身上下都轻松。咱们第一个口就在我们的手掌上，湿气重的人在双手的这个大鱼际的位置，靠近手腕的方向，常常会出现青紫色，是因为湿气在这里积聚了，导致气血的不通畅。此时你可以尝试多拍拍手，特别是大鱼际这块地方，你要有意识的多拍一拍。刚开始的时候你可能会感觉有一点不得劲儿，但是一定要坚持住，不要放弃。随着拍打的进行，你会发现双手逐渐变得温暖，把上面的湿气往下赶。好了，我们的第2个口就是在腹股沟。腹沟这个位置是我们人身上非常重要的位置，也是湿气的藏身之处。养护的方法呢也很简单，大家用这个空心掌来拍打我们的腹股沟，每次3到5分钟，或者时间可以长一点，5到7分钟，这样来拍打可以来帮助我们加速这个地方湿气的排出，让身体更加轻松。第3个口子就厉害喽，它是我们藏在肚脐眼里面的神阙，也有很多人把它称为命根子。这个穴位在咱们中医上调养的时候很著名的，叫做奇灸法。在20年前奇灸畅行的时候，国学泰斗南怀瑾先生分享了一个调养脾胃肠的1000年古方3阳丸。制作方法很简单，我们准备桂圆肉1颗，花椒6到7粒，艾绒1小把，打碎之后混入一定的土蜂蜜，把它搓成那种小丸子，放在我们的肚脐眼里面去贴。桂圆肉可以生中焦的阳，花椒呢温通我们的胃肠道，那艾绒是至阳之草，它可以祛湿排寒。在睡觉当中，3味药材的真火会源源不断的为我们的中焦脾胃注入能量，达到一个强壮脾胃动力的作用。简单方便，一举多得。因为这个效果很好，此方一经公布便闻名全球，后人把这个万用方尊称为南怀瑾肚脐贴。如果大家没有时间去做，可以跟着我一起来用这一款成品的艾脐贴。它是严格按照南师的比例手工制作而成的。这一款我自己已经用了2年多，每次在脾胃状态不好、身体状态不好的时候，我会拿出来呢给它贴一贴，进行自我调理。还有一个位置就是我们脚底的涌泉，大家去贴的时候，肚脐眼1颗，脚底涌泉各2颗。古籍中有记载涌泉者足心也，湿气喜聚于足底，
这个涌泉就是它的泄口。涌泉通则湿气泄，阳气生；涌泉堵啊，则湿气聚，阳气散。所以我们可以把脚底涌泉也给它贴上。大家呢，同样是借用这一款爱奇贴，每天晚上睡觉之前啊，两只脚的涌泉各贴上，然后肚脐眼呢也贴上，就用它专门配备的这个小贴布就可以了。大概呢7期49天，你会发现我们的身体状态是会有一个往上走的一个状态的。为啥我敢这样说？因为这个爱奇贴我自己啊已经用了2年之久。7期49天是一个周期，一个周期下来，我们能感觉到身体的一个变化。湿气其实就是健康的隐形杀手，长期啊湿气比较重，会导致身体出现各种不适。但是我们掌握了正确的一些方法，轻松摆脱掉湿气的困扰。不妨来试试今天分享的这几个祛湿口吧，让身体更加健康舒适。大家好，我是坤坤。今天呀，给大家分享扶阳功之霸王鼎。霸王鼎呢是古代流传下来的扶阳促睾功。据说呀，古代有一位富商，到了中年的时候呀，体弱多病，百般调理无效，花了1000两黄金求得了扶阳功法。坚持练习，不仅啊消除了疾患，而且呢肾阳充足，活到了90多岁，无疾而终。建议男同志们呢，过了32岁就要坚持练习此功法，来帮助自己温肾扶阳，促进睾酮的一个分泌，尤其是啊，对前列腺的养护是非常有帮助的，很好。咱们下面看一看这个功法是怎么练习的，大家可以啊点赞收藏，为自己保存下来。首先，我们找一面比较平整的墙，躺在瑜伽垫上，脚呢踩在墙面上，吸气的时候提肛，夹紧臀部往上顶，所以古人把它称为霸王顶。在吸气的时候学会放松，做这个动作的精髓就在于这一顶，在这一顶的时候要用力收紧会阴部位，夹紧臀部，把胯向前顶出去的同时，你会感觉到这个气呀一下子好像就被你封住了，它封在了会阴这个附近，这个位置就好像上了一把锁，锁住了身体，锁住以后你自己瞬间能够感觉到充满了力量，所以古人把它称为霸王顶。大家看这个动作呢，你可能会觉得很简单，但是啊，你自己如果学会了，能够亲自去做的话，如果你能做到位的话，你来做上20个，就有非常强烈的感觉了。那如果自己找不到感觉怎么办呢？或者说我们想要强化一点，那这个强化性的这个练习建议呢怎么办？来，咱们在家里面备上这样一把夹腿的训练器，它呀也是我们的凯格尔训练器。你看中间呢有这样一个小旋钮，可以用来调节阻力的大小，完美的来匹配我们自身的一个力量。在找感觉的时候，我们把这个力量啊调得小一点点。在强化练习的时候呢，我们适当的去增加这个阻力，再把它调大。练起来很简单，把它放在2条大腿中间，夹紧双腿的一个夹腿器。当你这样夹紧的时候，能够更加集中的去发力。呼气的时候，夹紧；吸气的时候，放松。这样做的一个好处是什么呢？就是它能够深层的刺激到大腿内侧的一些肌肉群，同时呢，也锻炼到了我们对于男性朋友来说想要的那个男性的魅力，预防一些不舒服，比如说前列腺呀，比如说痔疮呀，这些情况都有一个很好的帮助。咱们家里面有老婆的把我们的屁吸肌一定要坚持练起来。这个动作呢，咱们可以站着练、坐着练，甚至躺着练都可以，用它能够随时随地的在家里面去练习，不受时间和场地的一个限制。每天可以坚持练上100下，男女都可以通过这个训练来提升能力。年龄越大，越做越年轻。我把它放到下面的橱窗了，有需要的朋友可以直接到橱窗里面去获取就可以了。坚持练上1个月，你会发现这个对于我们强健你自己的一个前列腺，提高控制的能力，促进消化和改善睡眠，都有一个很大的帮助。当这些方面得到了改善以后，
整个人就会显得更加的年轻，精力也会更加的充沛。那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分享了，我是坤坤，明天见。脚底藏着一条长命锁，每天3分钟打开这把锁，经络畅通，身体轻。大家好，我是坤坤。在我们老中上有这样一句话，叫做树枯根先枯，人老脚先衰。脚是我们人体的第二大脑，不仅与我们的五脏六腑紧密相关联，更加隐藏着长寿的秘密。今天让我们一起来探寻这把隐藏在脚底的长寿锁，并且学习如何呢每天需要5分钟来轻松打开它。经络畅通，身体倍儿健。那如何打开脚底的长寿锁呢？今天咱们视频上分享的这个方法，你学会了以后，每天睡觉之前3分钟来帮你帮大忙。这个方法全网会的不超过2个，我敢说这个动作对你帮助很大。大家在看视频之前可以点赞收藏起来，以免划走找不到了。来，我们找到脚底的长寿锁之前，拿出我们的一个工具，这个东西它是专门来疏通脚底经络的三角穴，这3个头可以去点脚上不同的穴位，这个椭圆的这一边是用来推地筋的，来帮助我们打开脚底的长寿锁。还没有三角穴的可以去视频的下方去获取，没有工具的自己用手是不行的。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。来看好了，第一，我们来打开长寿锁上的第一个动作叫做搓脾经，它的位置在我们的脚趾到脚跟，从脚趾到脚跟反复去刮拭，每次30下，有利于调理脾胃功能。第二，搓肾经，用三角穴的这个尖头在脚踝的下侧，这样沿着脚踝从上往下推，这是肾经，知道吗？咱们这一侧尖头的位置推的时候可能会很疼，哎呀喂呦，哎呦哇呀，很疼很疼，这是肾经不通了。刚开始你疼的受不了的时候，你就涂抹上一些这个三角穴会赠送的精油坚持上几天，你来看看，每边推上1分钟，你会发现这个腿脚都有劲儿了，有助于强肾补肾。第3个动作叫做推肝经，用三角穴的这个小头从大脚趾和二脚趾的缝隙过去，从上往下去推，这么去刮上大概30次，脚背上的肝经给它推开了，每边都去推上30次。第4呢叫做揉地经，道宗秘诀里面有一句话叫做天经藏于目，地经隐于足。藏在眼睛当中的天经，一般人我没有办法去找到，但是隐藏在脚底的地经，我们可以把它找到，并且为我们所用。怎么找呢？大家看，5个脚趾向回扳，看到没有？脚中间浮现出一条硬硬的筋，这条筋我们用三角穴的这个面去给它推开。大家推的时候可能会很疼，很多人肝火是很旺的，肝气是很旺的，摁这儿的时候很疼，说明你的肝宝宝不太优秀了，明白没有？咱们要用三角穴把这个地方给它推开，把这根筋给它推得柔软，会有很好的帮助。如果你找不到这根筋咱们就从前往后去推整个脚底板就可以了。每天用这个三角穴把脚底的筋给它推得柔软起来，养肝护肝。那这个动作做完之后，我们的长命锁就打开了。我建议40岁以上的朋友每天睡觉之前都做一遍，也可以在晚上泡完脚之后，或者躺在床上的时候，我们在睡觉之前推一推，自己推，给家里人推都可以。好啦，那我们这个三角穴呢，是我们非常顺手的一个工具。大家如果拿手做，肯定是没法达到一个理想的效果的。你看这个三角穴的3头和弧度，它贴合我们的穴位和经络，人家是专门干这个活的。需要的同学都去给自己带一把。好了，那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儿了，明天见。脑供血不足，头晕乎乎的，每天200下，快乐高兴法。大家好，我是坤坤。我在这个平台做科普已经3年多了，每期视频我都会精心的准备一个主题，不为别的，就是为了让大家能够收获到干货的知识。也很感谢大家的点赞，你们的支持就是我科普的最大动力。如果您这个小红色往上攻的不太足，大脑袋呢也经常感觉到不清楚，那这个视频你一定要看到最后，大家可以跟着我一起来找到头上的供血开关，
坚持上7天，你会来感谢我。所谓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。我们呀，准备上这样一个檀木的经络梳，很简单的一把小梳子。这个梳子呢是纯木制作的，它在接触头皮的时候呢，不仅温润而自然，更是我们疏通经络的一个好帮手。家里呢备上这样一把小梳子，就好像有了一个小型的健康管理专家。我们用它来演示一下该怎么做。首先，第一个动作叫做开天门。我们用梳子上这个最大的源头，从眉间开始，这样慢慢的往上推。在推的时候，你会感觉这个皮下呢，好像有一些小疙瘩、小筋结，这些呢也是我们身体堵住的地方。如果你没有及时的把这些小疙瘩、小筋结，把这些堵住的点来给它推开的话，它会影响我们整个头部的一个供血，甚至会让我们的头感觉到有一些紧绷，甚至有一点发晕。所以我们一定要把这些小筋结、小疙瘩给它全部的推开。有的朋友会说了，哎呀，那我用手这样去推行不行？我怎么用手推，我好像感觉不到呢？因为咱们这个梳子它这个头比较大，而且圆润，你用它在往头上推的时候，你就会感觉它好像是一个巨大的齿轮在上面滚动，在上面碾压这些小筋结、小疙瘩，逐渐的把它们碾碎了。我们这样去推上50下，推的时候稍微慢一点，你就缓慢的这样向上去推。好，这是我们的第一个动作。天门推开之后，我们需要把两侧的门推开。我们用中间的这3个小指头，这2个大指头呢，正好可以贴合我们的头皮。这中间的3个小指头，我们开始梳头的两侧。你看，这样刮的动作非常的简单，有一点呢像刮痧一样。它这个小筋结、小疙瘩你在刮的时候，你可能会觉得呀，怎么越来越多呀？这个时候不用担心，刚开始做的时候，你可能还会感觉到有一些刺痛感，随着你刮上20下、30下，这种感觉就消失了，变成了一种酸酸爽爽的感觉，非常舒服。那些小筋结、小疙瘩的话，它要出来，慢慢的就疏通开了，这是一个过程。如果你平时觉得头上发冷、怕冷，或者头皮有一些发紧，这些都跟这些小堵点小疙瘩有关系。我们坚持把它推开、推散，这些问题会得到改善和缓解。好，天门推开以后，我们来推百会，从发际线开始向上，推到百会。看这样向上走，一直呢向后推，一直推到我们的脖子根儿这个位置。那这3个小小的这个头卡住的，正好是我们百会旁边走的2条经络，就是我们的膀胱经。那中间呢是我们的督脉，往后推一直推到脖子根儿。在这个推的过程中，你可能也会发现有一些小筋结，有一些小疙瘩，没有关系，等你把它疏通了以后就行了。尽量咱们把它带到大椎的位置一定给它带到。大家在家里推的时候，如果像我一样头发长的，不要把头发绑住，把头发散开就行了。从上到下非常重要你看这个地方，它其实是一个开关，有我们的督脉，有膀胱经，再加上头上的百会，再带上我们脖子后面的这个大椎，这些点都是非常非常重要的点。你把这些重要的点打通以后，我们的供血就上来了。而且随着这些筋结的打开，我们的小脸蛋、我们的面部会有微微发热的感觉，并且呢越来越强烈，非常的舒服。建议大家去推上100下。你看我在做的时候没有擦任何的一些什么油霜什么的，没有做什么护肤品，但是我们去做的时候还是挺有劲儿的，是不是？我的皮肤也没有任何的一些不舒服。为啥？因为这个梳子它非常的光滑。我手上的这把小梳子我都已经用了2-3年了。我们用梳子去梳的时候，不会伤害到我们的皮肤和头皮。大家家里没有的，有条件的同学给自己备一把，你不要用那种尖尖的头去梳自己
而且这样一把你自己用越用越顺手。你看我自己这个都被盘润了啊，新的没有这么润，这个很好。这2个动作做完之后呢，大概耗时3到5分钟。你只要坚持去做，你就能感觉到这些动作给我们头部供血带来的一个好处。而且你每次做完之后都能觉得啊，这个脸蛋发热，耳朵后面有一点热热的，这是非常棒的。随着我们的动作，供血一下子就上来了，打开了我们头部供血的开关，非常非常的棒。建议大家可以把这个视频收藏下来，每天用这个小梳子跟着我们视频上的方法来练习，来做一做，让我们的头脑呢供血充足，很轻松。好了，我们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儿了，我是坤坤，关注健康更会宠粉，明天见。